我在翻老照片，突然就翻到了我爸和我妈的，然后我就被这一组照片吸引住了。书里总爱写到喜出望外的傍晚，骑的单车，还有他和他的对谈。女孩的白色衣裳，男孩爱看她穿。好多桥段，好多的浪漫，好多人心酸，好聚好散。好多天都看不完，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密，慢慢聊自己，慢慢和你走在一起，慢慢我想配合你，慢慢把我给你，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回忆。喂，关注一下再走啊。